阿帕奇坠海，武职还有用吗？在过去的30-40年里，只要一提起美军武装直升机，大家的脑子里肯定会浮现出好莱坞大片里的经典画面。黄昏的沙漠里，女武神的骑行 BGM 震天响，一排排 AH-64阿帕奇贴着树梢飞过来，机头的30毫米链炮指哪打哪，地狱火导弹像不要钱一样往外撒。但现在时代变了，在中东或者东欧的战场上，这些曾经叱咤风云、造价几千万美元的空中巨兽正在被一群无人机暴打，阿帕奇都因此坠海。那么中东到底发生了什么？无人机真的改变了低空空战规则了吗？武职还有没有用？当时的中东局势一言以蔽之，一锅随时要炸的家常饭。2个月前，美国和伊朗签了个停火协议，结果是什么？大家也都看到了，到现在也没个结果。为了让伊朗认清现实，迫使其重回核协议谈判桌，美军对伊朗港口实施原油海上封锁。截至目前，美国已通过该行动拦截并迫使130多艘不合规船只改道，并使数艘拒绝服从命令的伊朗船只丧失行动能力。只是在6月9日凌晨大约3时30分，美军一架 AH-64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在阿曼沿海霍尔木兹海峡附近巡逻，谁敢运原油出去，就拿机炮警告谁。就在飞行员哼着小曲慢悠悠地飞行时，夜幕中突然窜出一个黑影，撞上了阿帕奇。这架重达10吨的战争巨兽瞬间失去平衡，一头栽进了霍尔木兹海峡冰冷的海水里。飞机坠海后，2名美军机组人员在海里泡了2个小时，正绝望的突然开过来一艘全自动的无人艇，这是美军第5舰队第59任务部队的海盗水面无人艇。这玩意儿连个驾驶室都没有，全靠身上装的360度被动光电和红外传感器，在黑灯瞎火的海面上精准锁定了落水飞行员，硬是用机械臂把2人捞了上来，转移到安全水域后，才让有人直升机过来接走。这也是人类历史上首次在实战中用无人艇救起落水飞行员。事件发生后，美国军方没有明说坠海原因，不过根据特朗普在社交媒体上的说法，这架阿帕奇就是被伊朗无人机击落的，美伊关系瞬间紧张。事实上，在坠海事件发生前，中东局势都快爆炸了。伊朗与以色列之间爆发了自停火以来最激烈的交火。伊朗声称以色列袭击贝鲁特违反停火，进而向以色列发射弹道导弹，以色列随即实施报复性空袭。在这种情况下，美军阿帕奇在低空巡逻时，因伊朗无人机坠海，影响不言而喻。这事儿不能就这么算了。阿帕奇坠海当天，美军大举出动，把霍尔木兹海峡附近的伊朗防空系统、雷达站炸了个底朝天，包括阿巴斯港和格什姆岛附近的设施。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也不含糊，反手一波导弹加无人机袭击美军驻约旦阿兹拉克基地、科威特阿里萨利姆基地以及巴林等地的美军设施，声称摧毁了美军的 F-35机库。尽管美军及约旦军队声称拦截了绝大部分来袭武器，但新一轮冲突已使美伊核协议谈判陷入停滞。这件事的结果就是美伊又打起来了，打成什么样谁也不知道。但是这个事件最值得关注的地方不在于美伊，而是阿帕奇本身。那么为什么一架小小的无人机能把阿帕奇逼到这种地步？武职还有用吗？阿帕奇直升机遭无人机碰撞坠海，以及近年来高烈度冲突中的多起战例，向全球军事界宣告了一个现实：低成本可消耗的无人机正在彻底改写低空空战的博弈规则。比如2026年3月，在乌克兰顿涅茨克地区科特利亚里夫卡，俄罗斯陆航第17旅的一架卡52M正在执行低空任务。卡52是俄罗斯手里最宝贝的低空杀器，不仅火力猛，还有逆天的直升机弹射座椅，一架造价高达1600万美元。当时这架卡52M正准备拉起机头，玩一手仰角发射无制导火箭弹。就在这时，树林子里蹲着几个乌克兰第59旅的士兵，掏出了一个类似 VR 眼镜的东西戴上，手里拿着游戏手柄，放出了一架造价不到2000美元的光纤 FPV 自杀式无人机，并直接朝着卡52M扑了过去，撞上了武职左侧的武器挂架，当场引发剧烈爆炸。这架1600万美元的卡52M冒着黑烟迫降在农田里，飞行员刚爬出座舱准备跑路，乌军第414无人打击航空旅马扎尔制鸟营的操作员使用第2波 FPV 无人机，直接在平地上完成了精确物理超度。这还没完，同一个月，伊拉克境内的什叶派民兵也用这种光纤 FPV 无人机在巴格达附近撞毁了一架美军的 HH-60M 医疗救援直升机，顺带还炸了一台 MPQ-64 哨兵雷达。
为什么武装直升机会被打得这么惨？这就不得不提直升机的气动布局。你别看阿帕奇和卡52搞了什么钛合金防弹座舱、防弹玻璃，那是用来防谁的？那是防地面上拿着 AK-47 朝天乱扫的游击队的。这种装甲防护的逻辑全集中在防下方和前方。但是直升机的旋翼系统、主轴承、发动机进气口、尾桨这些核心部位极其脆弱，装甲薄得跟纸一样。因为以前的工程师根本就没想过会有无人机从正上方或者侧上方贴过来，而且无人机体积跟个微波炉差不多，红外特征很小，它们可以躲在树梢后面、废墟缝隙里，等你直升机一飞过，突然跃起，一头扎进无人机的螺旋桨里。现代光纤制导的 FPV 无人机，由于采用物理光纤传输控制信号与视频，完全对电子干扰免疫，直升机搭载的常规无线电干扰设备彻底失效，根本拦不住。这还不是最难顶的，更难顶的是无人机便宜。一架搭载炸药的光纤 FPV 无人机，其软硬件制造成本仅为700至2000美元。一架现代武装直升机，如卡 52M 或 H-64E， 造价在1600万至3500万美元之间。更不用说培养一名成熟飞行员所需的数百万美元与漫长周期。这种极端的成本效益比，让武职的存在很尴尬。面对这种极其恶劣的低空生态，五角大楼急了。于是在2024年，美军干了一件震碎业界三观的大事，他们直接把搞了多年、烧了10几亿美元的未来攻击侦察机项目一刀给砍了。美军给出的理由就是，在现代这种高密度野战防空网与廉价无人机漫天飞的战场上，派一个飞行员开着极其昂贵的隐身直升机去前线搞侦察，那不是送人头吗？只是直升机被砍了，前线侦察和打击的需求还在，怎么办？美军一拍大腿，既然不造新飞机了，那咱们就把现有的阿帕奇改一改，把它变成一个航空母舰，自己不上去拼死刀了，咱们在后面放小弟。这就要说到美军陆航新编制胡布连，这或许是陆航人机协同与有机一体化整编的终极方向。面对廉价无人机的非对称绞杀以及现代化高密度的野战防空网，武装直升机是否已经彻底过时？国际军事主流学说给出的答案是否定的，但前提是必须对武职进行颠覆性的战术转型与技术重构。美军就是这样干的。2026年1月，美国陆军第一步兵师、第一战斗航空旅、第一攻击营正式成立了胡布连。这个单位不摸传统的直升机操纵杆，这个连队存在的唯一意义就是给阿帕奇配小弟，专门操作一种叫空射效应的无人机群。以前咱们看黑鹰坠落，直升机都是勇敢地冲到敌人头顶上倾泻火力，但在2026年，阿帕奇玩起了召唤师模式。它的作战场景大概是这样的：阿帕奇不进敌人的防空圈，而是躲在几十公里外的一座大山或者森林后面，处于绝对的安全区。飞行员连头都不冒，端着一杯咖啡，按下一个按钮，阿帕奇机翼下方的挂架上射出几个长得像导弹一样的东西，这玩意儿飞到半空中，弹开折叠翅膀，变成了一架小型无人机。这就是空射效应无人机家族。这个家族分工极其明确，探路小弟 ALTIUS-600 航程40公里，能在天上飞4个小时。他从阿帕奇身上射出去后，直接悄无声息地溜进敌方阵地，打开雷达和红外摄像头。此时几十公里外的阿帕奇飞行员正通过屏幕看着前线的高清直播，哪藏着防空车，哪蹲着埋伏，一清二楚。如果敌人的防空网很严密，第二波无人机就会上场，他们会故意发出巨大的电磁干扰信号，甚至把自己的雷达反射面积模拟成一架阿帕奇。敌人的防空导弹一看大鱼来了，直接开火，导弹一发射，阵地位置立刻暴露。等到敌人防空导弹位置暴露，第三波带炸药的无人机会直接一头栽下去，跟敌方雷达同归于尽。远程大哥则是小鹰，航程能达到700公里，它甚至能提前几个小时飞出去，带着合成孔径雷达，在黑夜和云层里把敌人的阵地画成3D 高清地图，通过数据链发给阿帕奇。这就是美军现在推崇的战术理念、决策优势。只要我的无人机撒的比你多，我的网速比你快，我的指挥官看到战场的时间比你早0.1秒，我就能先把你送走。自从改用了这种战术，阿帕奇的杀伤效率反而迎来了史诗级暴增。以前打一个阵地得搭进去2架直升机，而现在一架阿帕奇带着12架空射无人机，单次任务的预期杀伤目标数直接从32个飙升到200个以上。阿帕奇也从一个前线狂战士转职成低空战场的空中4分卫与多域指挥控制节点。除了这种方式，武职也能加强火力，装备超视距精确制导弹药。
长程精准弹药项目使直升机能够在25至30公里外发起打击。阿帕奇直升机通过悬停在障碍物后方，由前沿推进的无人机使用激光锁定目标，直升机实施盲发射，导弹在飞行途中接收无人机的实时目标引导。通过这种方式，有人机将自身暴露的概率降到了最低，规避了低空导弹与微型无人机群的直接反制。不过需要注意一点，当阿帕奇的副驾驶控制无人机的传感器和航线时，他必须放弃操作直升机本身的观瞄设备和武器，这在高烈度战场上相当于使直升机自身丧失了即时交火能力。因此，未来的生存逻辑绝非盲目提升单机的控制权限，而是通过开放式系统架构和 AI 辅助，将传感器数据进行跨平台自动融合，实现免手动干预的靶标分配。但不管怎么说，武职都不再是战士，而是召唤师。说到这里，大家千万别以为这就完事儿了。中东的直升机坠海与东欧平原的乱斗，仅仅是未来低空空战革命的一个序幕。未来的低空战场将演变成一场由人工智能主导的赛博阳谷，软硬对抗交织，各种离谱的法术对轰将成为常态。未来有人机将在距离目标数十公里外发射几十架甚至上百架微型自主无人机，这些无人机利用自主蜂群控制技术，在空中进行编队分工，部分负责雷达诱骗，部分负责信号侦察，部分携带电子干扰载荷，为有人机清理出一条安全通道。在防御领域，面对每天动辄几百架的无人机蜂群，靠爱国者或者 ARM9 导弹去拦截，那不出1个礼拜，五角大楼就得宣布破产清算。所以未来的核心是建立一套多层高性价比的低空防御战。为了省钱，美军把眼光盯上了仓库里堆积如山的9头蛇无制导火箭弹，这种老掉牙的破烂，装上 BAE 系统的 APKWS 半自动激光制导套件，再配上无线电近炸引信，直接摇身一变成了精准的反无人机拦截弹。拦截单价只有1万多美元，性价比高到离谱。以后阿帕奇出门，翅膀底下挂上几十发这种苍蝇拍，看见无人机过来就是一通连射。物理弹药孙武打完的时候，那怎么办？上魔法。中美俄等大国现在都在研究机载与车载高能固体激光武器，这玩意儿才是真正的降维打击。只要有电，发射成本近乎为零，光速传播没有任何飞行时间，也完全不受你的什么电子干扰影响。只要被它照上几秒钟，塑料无人机直接在半空中融化。还有电磁压制，针对那些非光纤制导的无人机，直升机可以配置智能宽频段电磁干扰机，自主扫描并切断特定频段的遥控信号。退一万步来讲，既然无人机这么好用，那防守方为什么不用无人机去打无人机？在2026年的前线已经出现了大量的无人机拦截器，人类飞行员甚至都不用插手，你只要在后方指挥所里喝着茶，勾选一下交战规则，具体的空战博弈、轨迹机动和末端精确打击将完全交由部署在空中的人工智能系统来自主完成。可以预见的是，未来低空空战正逐步演变为完全不需要人类插手的空中机器人对决。你可以看到极其赛博朋克的一幕，几十架挂着网兜、带着炸药的小型无人机在低空中疯狂追猎，迎头相撞，天空中到处是高速相撞爆出的火花，这就是属于机器人的机械狗斗。人类在空战中的戏份被无限期的压缩了，这可不是随便说的。俄罗斯和乌克兰在2026年的实战数据表明，双方正在大量部署无人机拦截器，专门用来追猎、拦截和撞击。对方的喷气式侦察无人机或巡飞弹、机械狗斗随处可见。现在都已经是这样了，未来那就更科幻了。总的来说，霍尔木兹海峡的那架落水阿帕奇并非宣告武装直升机时代的终结，它只是把那些还沉浸在冷战机械化时代的将军们狠狠地抽醒了。他在告诉我们，传统陆航战术理念应该向信息化、多元化及机器人化转型。武装直升机不再是孤胆英雄，它必须退居二线，成为漫天无人机蜂群的大脑和母舰。而未来的低空空战不再属于装甲最后、马力最大的那一方，而是属于能在成本控制、AI 算法和电磁压制上做到极致的那一方。聊了那么多，各位认为武装直升机在未来的战场上还有活路吗？那些几百块的无人机还会进化出什么离谱的战术？